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麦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那今天呢，要帮大家开箱一款 Sony 目前推出最顶级的这个 QD OLED 电视，那也就是我右手边的这一台 Sony 65寸的 A95K。那这也是目前台湾首次所引进的 QD OLED 产品。可能很多观众朋友会好奇说，QD OLED 跟一般的 OLED 电视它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首先，我们从结构上来讲起。一般的 OLED 呢，就是像 4K 电视，它有800多万个像素点。那 OLED 电视它就是有800多万个这个小灯泡，每一个小灯泡都可以控制它的亮与暗，然后它就会发出白光，通过一个类似像色纸的绿色层，那接着就会呈现你所看到的彩色画面。那以往的 OLED 电视，它的问题就是出在这个绿色层，它会吸收了太多的光的能量。那 QD OLED 电视，它的 QD 就是 Quantum Dot 量子点技术。量子点技术应用在这个绿色层之后，简单来讲，它的结构像 QD OLED 电视，它就会是底层都是蓝色的这个 OLED 灯泡，那接着它会射向这个绿色层，那绿色层上面有所谓的红色的这个量子点材料跟这个绿色的量子点材料。蓝光碰到这个红色的量子点材料，它就激发出红光；那这个蓝光碰到这个绿色的量子点材料，它就激发出绿光。那当然，蓝光就直接让它直接通过就可以了。所以这样子，它一样可以达成所谓的 RGB 3原色去混合，最后呈现你所看到的彩色的样貌。所以简单来讲，QD OLED 电视它解决了以往 OLED 电视这个亮度可能比较差的表现。在解决亮度表现之后，其实它不只是解决白光，它甚至红光的暗到亮，你看绿光的暗到亮，蓝光的暗到亮，它都提升了，所以它其实它整个色域的提升也是更加明显的。那这使得这种 QD OLED 电视，它在看一些像是 HDR 的场景，它也不再就是跟 Mini LED 电视相比，也不再屈居于下风了。好，那回过头来，我们来看这台 Sony 的 A95K 它的特别之处。首先，我们先从外观讲起。基本上 Sony 电视它 A95K 它的背面就是像它的 X90K 跟 S95K 一样，承袭它这种菱格纹的设计。那接着电视的话，本身金属的边框，然后讲到底座的部分，这部分就要好好的讲一下。像 Sony 它这款 A95K 底座，我在拿的时候觉得超级重。A95K 官方的数据是不含底座是27公斤，那加了底座之后是40公斤，所以可以看到底座它重了整整将近10几公斤，真的是非常的惊人。然后底座安装的方式其实它有2种方式，一种就是像目前你所看到的，就是我的底座其实是装在我电视的后方，像 L 型一样。那这样子的视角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完整整个电视，然后它不像一般的电视脚架会在电视的下方再挪出一个空间，所以视觉上你的桌面跟你的电视会更融合在一起。然后同时Sony电视还有做一个向后倾的角度，所以它就设想说，你电视柜如果比较矮，你人坐在沙发上，你一样是可以看到正对面的萤幕的，就是这都是基于人体工学的考量。那另外一种装法就是说，你可以把这个底座倒过来往前装，让电视更贴合于墙壁壁面，然后这个底座还一样可以做支撑，所以这算是蛮奇特的设计的。那我个人是偏好说把它往后转，因为看起来真的是蛮好看，就跟桌面有非常一体整齐的形状。那接着我们讲到 Sony 它的遥控器 A95K 遥控器，它正面就是金属的。然后今年的话，它跟去年的对比差别就在于说，今年的遥控器你摇一摇它，它的按键就会有所谓的，它就会有亮光，就是你的按键上面就有灯光。你在夜晚使用的时候，这个是更加方便的。然后还可以看到说，遥控器按键上面还要多一个这个 Bravia Core。这个 Bravia Core 基本上就是 Sony 他们今年所推出的一个新的自家的串流平台。
那主打就是给观众朋友更高画质，基本上就是跟蓝光 4K 蓝光片一样的这个画质串流平台。所以你只要是今年买这个新的 Sony 电视的朋友，都可以用看这个 Bravia Pro 来看一下，验证一下 Sony 电视的画质。好，那讲完了遥控器之后，我们来讲一个新的，一样也是新的配件，就是这个 Bravia Cam， 就是 Sony 他们针对自家电视所出的一款，这个算是镜头。那这个镜头呢，它其实有几个功能。它第一个就是说，当然我觉得这蛮重要，就是小朋友靠太近的时候，它会发出警示，然后就要不让电视操控嘛，然后不播放，等到你退后之后，它才继续正常播放。那就是有时候家长离开家里面，小朋友偷看电视，那这很好的防止他们近视。那第二个就是说，它可以侦测你人在的位置，去调整这个音量的平衡。那你不管坐在沙发的左侧或右侧，你都会觉得人声像在跟你一样讲话，就是它不会位置跑掉。那第三个就是还可以针对环境亮度，它去调整这个画面。所以这个我觉得算是一个蛮新奇的东西啦，就是他们现在电视呢是越做越智慧，你也不需要去调整什么样的功能，它就是全部都帮你做好。好，那讲完了这个外观，然后还有配件，我们接下来讲接口。Sony 的话，它 A95K 它一样配备了4个 HDMI 输入接口，其中呢有2个支援这个 ARR 以及VR 还有 ALN 这2个功能。就是玩游戏的话，你都需要这个可变更新率，还有自动游戏模式。但是很可惜的是，其中有一孔又支援了这个 EARC。那通常你这个孔你就会需要拿来接所谓的音响 soundbar， 所以其实代表说你只剩一个这个可以通过这个 VR 还有 ALN 以及 4K 120帧的接孔可以做使用。但是Sony其实它预想就是说，你就是只接一台 PS5 就对了，所以这样想好像也没错，就是以Sony自己这样的想法。那当然，如果是比较多电玩设备的人，你可能就要再想一下要怎么接了。那可能讲到这边，很多人就好奇说，A95K 这台电视，它到底跟一般的电视到底有什么样最大的差别？其实以我这几天看下来，我的感觉啊，我的最大的感觉就是 A95K 更自然。怎么讲呢？像我现在其实我是用一台摄影机，我在拍摄电视的画面，这一些自然的风景的画面。那我觉得其实 A95K 给人的感觉是它整个亮到暗或整个色彩的过渡来讲，它比起像我是拿最高阶的这个 Mini LED 的 X9K 做对比，我觉得亮度来讲，可能很多人会想要期待说 QD OLED 它可不可以把 Mini LED 的亮度就是 PK 掉，但我自己看的感觉，我觉得其实 X9K 还是稍微亮一点点，但是如果是颜色的自然度的话 ，A95K 它会更好。像我看 Netflix， 我看那个今天抢救，就最后的那个雷神索尔他是主角嘛，然后他在那个桥上啊，他去救小男孩，就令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最后男主角他中枪倒地了，然后他脸上的那个就流血然后凝固的样子。虽然这只是一个化妆的特效，但是 A95K 在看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我那个真的是非常像真的，就是像真的血凝固一样。然后那种整个画面、整个场景战斗的时候，像一些那种军人他衣服黑色，或者是一些那种暗处的地方的表现，A95K 给人的感觉是更加自然的。那对比 Mini LED 的 X9K 来讲，当然它的画面很好，没有错。但是你跟A95K 比较，你就觉得 X9K 的这个对比好像开的比较强了一点，就相对来讲比较没有那么自然。那当然，我都是好电视啦，只是我意思说，你只要一比较，其实差距就会出来。那当然 A95K 它给我一些比较惊艳的点，还有几个，就第一个就是它的声音，就可能很多人好奇说，为什么开箱就是评论一台电视会讲到它的声音？
就是因为 A95K 它给我的那种声音的感受真的是非常惊艳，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电视的声音都很烂，那你通常都需要去买一个 soundbar 去补强。但是我觉得这个规则在 A95K 上面它是比较不适用的，为什么？A95K 它的喇叭我在听的时候啊，我觉得最特别就是它会像人真的在画面的中间跟你讲话一样。因为 Sony 他们这种 OLED 电视，他们采用的设计是整个萤幕、整个面去做发声。然后我马上就跑去用那个 X95K 85寸的试一下，同样的声音你在 95K 上面播的时候，它感觉声音是很浑厚没有错，但是它会感觉像是电视的后面两边发出来的。那甚至我为了要做测试，我就拿了 Boss 900，然后还有 B&O 的 Stage 去跟 A95K 的喇叭去做比较，所以我测试起来，我甚至觉得 A95K 它的喇叭如果只讲人声表现的话，它是比 Boss 900还要好的，甚至跟 Stage 我觉得有得拼。所以 A95K 真的是你看电影的时候，它可以给你那种人声的讲话非常清晰，然后整个那种空间感也是非常的好。那第二个比较让我惊艳就是 A95K 它的那种可视角的角度，什么意思呢？一般的电视你从它的侧边0度开始，那你往中心点跑的时候，你就觉得颜色比较不一样。其实在 Sony 旗舰的 X95K 上面，你从侧边然后30度、45度、60度的时候，它那个感觉还是画面颜色会稍微不太一样。但是如果是 A95K 的话，基本上你从哪个角度看，它颜色都是一模一样的。因为考虑到你一台65寸电视挂在电视，挂在客厅，其实家人会从各种角度看，也是一件蛮正常的事情嘛。所以那时候我在看的时候，我真的从各个角度看啊，这个色彩几乎是应该说就是一模一样，不是几乎就是一模一样。所以Sony这个它可视角这台真的是非常翻，也是让我印象深刻。那接着就是说，Sony 电视它还有一个令人就是大家都会想买的原因在于说，它会有一个 XR 的这个智慧人工晶片。那这个晶片基本上它会做的事情就是去提升你的解析度，然后假如说你不是 4K 的素材，它会把你变成 4K 的素材。第二个就是说，它在侦测画面里面，假如说前景跟后景，或者是说人物讲话的时候，主角它会让主角的线条变得比较明显、比较清晰，然后整个画面看起来就会比较有立体感。那可能很多人会说，那这样这些就是这个 XR 晶片它做的事情，不是都是算的嘛？它去创造这个不是原本这些画面的东西。那第一个看起来是会很假，那第二个就是这些东西有必要吗？那我必须讲，就是说，其实 Sony 他们在做这种晶片的时候，或者现在一些电视他们在做晶片，他们的想法是说，因为很多人他们看，其实他们都不是看所谓的 4K 蓝光片，他们是看 Netflix、看 YouTube、看一些地方的电视台。那这些晶片它就可以 XR 晶片，它就可以让你在看不管是什么样的讯源，你都有非常好的观影体验。那我觉得这个在现代生活来讲就是蛮重要的，因为这真的毕竟是大多人生活的现况。就 Sony 它其实它做的东西一直都是希望使用者不管是在什么样环境下，就算它的 Bravia Cam 好了，或者它一些电视的这种校正的功能，就是到这个所谓的 XR 的晶片，它是希望你使用者就是你只要买 Sony 的产品，基本上你就是好好的享受画质音质，不需要再去想其他的。那最后还要提到一点，就是说Sony 它这台 A95K 啊，它可以当做一个中置喇叭，就是它背后有所谓的这个喇叭端子座，可以把它接到你的环绕巨人主机上面。就是如果你有一套非常好的环绕系统，那你中置喇叭你就可以用电视代替，用 A95K 来代替。那或者是说你可以使用 Sony 的 A9 这种环绕巨人产品，它有一条 S Center 的线可以接到 A95K 上面，那一样可以用 A95K 来当做中置喇叭。好，那总结就是这台要价16万，将近16万的
65寸的 A95K 电视，可能有观众会问说，买这样的电视到底值不值得？那以我的观点来讲，其实你看，像很多产品，它的最高阶的产品跟入门产品的价差是非常大的。那以电视来讲，就是你16万就可以拥有一个目前最顶尖的、最好的音画质的享受。我觉得基本上就是还可以接受啦。那至于感受是怎么样，就是目前我麦式音响就实际展示这台65寸的 A95K， 那欢迎大家直接来现场来比较一下这台 A95K 它的到底多惊人的色彩表现。那同时呢，我们有预告下一期我们会开箱这个 Sony 的 8K 旗舰机皇第 9K， 所以喜欢我们频道的观众记得要订阅、按赞、加分享。之后我们会做更多这种旗舰电视、好电视的开箱给大家看。那这次的节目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